有邻。子游曰：视今硕，师入夷。朋友硕，师疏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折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回向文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地址、姓氏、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地址姓氏徐月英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回向祖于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回父母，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回子向于子女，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恳叩辞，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济活公活佛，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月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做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祈求战战争止争止息息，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国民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世所导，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圣纳慈。昭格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当来来下下生弥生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弥勒勒尊尊佛。佛。好，感谢点传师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感谢师挺前贤，感恩，好，读得很好，好，感恩，谢谢。下来。好， OK，谢谢简妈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再见。感恩啊，组长晚安，再见了。感恩哦，感恩点传师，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啊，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晚安，翁前贤晚安了，前贤们晚安。